我不允许你们不知道这一种牛肉的吃法真的太好吃了。加点蛋清可以让牛肉变得更加的嫩滑。调料很简单，豆瓣酱和火锅底料。先把配菜捞熟，倒进锅里打底，再来一点豆腐，用油激发出香气。这杯饮料有个很好听的名字，没牛烦恼。大晚上的时候看到这一锅，谁不迷糊啊？裹满汤汁的牛肉特别的嫩滑，你要不要也来一碗？